大家好，我们来介绍这一套音效卡系统，飞机音效卡系统。然后当然还有车子用的音效系统，这个我们也有。对，我们来介绍这一套。然后它的音效有19种可以去挑，从螺旋桨、P51、F4U、P47，然后德国的飞机，然后英国的喷火，还有喷射机，它的音效都有。对，然后我们先开箱检查一下它里面的配件。而且这一套音效系统非常好，它还有带 LED 灯。这是音效卡的本体，音效卡本体，它还有附中文说明书，而且音效可以接电脑去做切换。好，音效卡的本体，好，来我们看一下里面，这是 USB 的充电线。好，过来就是这个。这是双面胶，好，双面胶再粘的双面胶，还有一个小零件。好，然后过来就是这个 LED 灯，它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颗 LED 灯，好，可以直接接在我们的设定卡上面，音效卡上面。好，那这里也有写绿灯。红灯有2颗，好，白灯有2颗，好，那写得很清楚。还有这是它的线头线材，这也是它的线材，然后就这一套是它的喇叭。这一套是它的喇叭，喇叭是直接粘在我们飞机的机臂上面，增加它飞机震动的音效。喇叭，说一个盒子里面有这么多的东西，它包含那个 LED 灯组，就非常非常划算了。OK， 然后这也是好，这是它的音效，等一下我可以示范给大家听一下它的声音。好，第一个是 BF109、F4U、P47、P51、262、TA152、H1112，然后 AIR 0102、03、04、05、06，这个型号不明，但也是音效，你都可以去使用。然后 F4F 野猫、B29、B25、H151， 好，斯图卡，然后喷火。B29、B25可以用在类似C113洞还有C119上面这种多发的音效。等一下我试一下测试音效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过来这是它的说明书，前面是英文，后面是中文。对，而且还是好，而且它的中文里面是繁体中文。我们下载它的程式，我们就可以去更改。好，更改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等一下示范一下它的音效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所有的配件都在里面，也有卡车的音效。如果非有需要，我们可以直接订购。好，现在有优惠价。来，大家好，那我现在把音效卡接到电脑上面了。然后现在在接电脑之前，你要看一下说明书，然后看说明书你才能知道音效卡要怎么跟电脑做连线。好 ，OK， 好，来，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它里面的内部设定。连线之后，你就可以看到它里面的参数，你可以选19台飞机。等一下我试给大家看。然后这里还有一堆功能，好，过载音效设置、自动启动设置，然后油门反应的时间，然后启动黎明时间，然后电池设置，好，你是用什么电池，然后低电压保护的设置，然后飞机的灯怎么设置，常亮还是什么的，然后爆闪、常亮、慢闪、关闭都可以设置。
好，然后软体更新啊，下载音效档，现在音效档这是最新的。然后它可以选择简体中文、繁体中文、英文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设一下音乐，我们来测试一下音效哈。我们现在如果用 VF109， 好，直接按试听敲可以启动了。那我们现在试一下我们大家最喜欢的 P51。好，我们按一下试听，它需要读一下下。这个就是 P51的声音。那 OK， 那我们来设一下大家最喜欢的F4U OK， 好，试一下。好，这个就是 F4U 的声音。然后过来，如果你是要双发 V25， 那我们选双发 V25， 然后试听。OK， 这是 V25 的声音。那我们来试一下喷火。好，喷火 ，OK， 是。哦，喷火这个劳斯莱斯引擎听起来就是很好听啊。然后过来，我们试一下德国的 TA152，哦，这个音效也是很厉害。好，然后我们来试一下 M1262这一台全世界第一台的喷射的战斗机。好，然后它这里还有6组不知道型号的飞机，我昨天稍微有试一下，第6个也是喷射机的。好 ，OK。好，那如果把你所有的设置，你全部把它设置好了之后，它下面有一个储存、保存，你就把它保存，按下去，它就储存记忆起来了。OK， 那我们这样简单的介绍这一个音效卡的功能给大家知道。然后我们另外也有车子的音效卡，价格也是一样啊。有需要的请洽飞恩客服订购。OK， 好，就这样介绍完毕哈，谢谢。